是去弄个热水，不是有那种炊烟袅袅吗？或是有蒸汽的时候，这时候你让它吸那个蒸汽，所以顺便帮它这样拍的话，它那个痰就很容易，对，它的痰就比较容易咳出来。对，这些都是照顾小朋友的技巧了。是，对，注意那个拍的时候不要拍到头顶，拍到顶，它长到难相处，拍到顶。谁会拍到？小补充。你车到了吧？没有交车吗？没事，还有对。制作人那一叹气有够大声。其实拍到底蛮好笑的。谢谢，加油。